听技能音效猜英雄，全部猜中的绝对是超燃模式的骨灰级玩家。听个音效就能骨灰级玩家了，你这骨灰也太不值钱了吧！别废话，你来你也过不了第二，不对，你也猜不了第二个，第一个。刚毅，你是不是在故意给我放水啊？我要是连我的技能音效都听不出来，那我还玩个蛋啊！直接辞职了好吧？这个是我惊吓乡命中的音效。回答正确，第二关。巫师，这就完了？这个怎么猜啊？这刚刚不是还说轻轻松松随便猜吗？这到第二关就听不出来了。你给我等着，我这就去找外援。我来！小黑，你找我们过来是要？是兄弟就别多问，帮我一个忙，听听这是谁的技能音效。看这么可怜，就给你个提示吧，这是某个英雄的大招音效。大招，首先排除掉所有的热门英雄，因为在竞技场中很少听到这个声音，而且听起来这个音效像是擂台比赛的开铃声。擂台？难道是拳击擂台？这个音效是袋鼠督宝的大招。回答正确。六啊，小红这么冷门的英雄都知道，这也是小蓝的提示给的好。这个技能好像有眩晕效果，而且还有一段前摇时间，难道是老红？我还狼？你哪来的眩晕？我说的老红是凝红叶。回答错误，那就只能是小蛇了。他的技能音效和这个很相似，应该是他的大招，对不对？还是不对，这个技能是一个小技能，而且还带加速的那种。技能自带加速，打到人之后还有眩晕。我知道了，鸡块妹撞到人之后老是喜欢一脚把人踹晕，不过我总感觉不太像是踹晕过去的。什么意思？像是被熏晕过去的。小黄，你出来一下。哎，走吧，去给小皇上炷香。同意。同意。